锁定即时新闻现场，我是方彦迪，为你带来最新消息。宜兰县南澳乡南澳北溪在今天发生了溺水意外，有一群人到碧侯温泉野溪玩水，没想到其中一名男子溺水，当场没有了生命迹象。据了解，这位溺水的男子家住在彰化，跟友人到宜兰南澳北溪游玩，一行人一共是七男一女，玩独木舟的时候却不慎翻覆，男子呢当场溺水，有人急忙将他救起来，但是呢已经没有了生命迹象，紧急报警，并且也同时做 CPR 抢救。那么警消获报之后呢，也到场救援，将男子送往苏澳荣民医院抢救，但是最后仍然宣告不治。